我岳母是一个极度抠门又极度大方的一个人，他这种抠门只针对他自己和针对我岳父，他这种大方针对的是我爱人和我女儿。比如说，咱们倒过来说，先说他的大方，他对我们大方到什么程度？当年我们在郑州是吧，要买房，首付不够，他大手一挥，啪给我们打过去40万首付款。当时我就感觉很不好意思，我妈我们买一个小一点的房子吧，便宜的2手。我岳母就说：“哎呀，鲁飞呀，只要你们过得好，我就很开心。哎，你们拿着吧，后面的钱你们装修啊，你们的月供你们自己负责啊，这个首付我就全当支援你们了。”再比如我女儿小时候啊，在这边住的时候，那就是给我女儿买的衣服也是最好的，吃的都是有机的，无公害的。我女儿出去，对轮滑感兴趣了，啪花1000多买个轮滑的这个鞋，然后去报轮滑了。对游泳感兴趣了，啪交了一期的这个半年的这个游泳的费用。不管最后学的怎么样，但是特别的舍得下本。那么反过来，他对他自己和对我岳父抠门到啥程度？打个比方说，我岳父的袜子破了，准备扔，被他发现，不能扔，拿出自己的针线盒，结婚时候带过来的针线盒，哎呀，都盘出包浆了，然后拿出来给我岳父的袜子缝缝，岳父就摇头。再比如吃饭，我们要是在家里吃饭的时候，我岳父在家吃饭，还有我们回来吃饭的时候，或者前几年我就是2007到2010年那几年，我在武汉生活的时候，家里永远都是几荤几素盘盘碗碗。但是一旦他自己在家里，他就是能省都省，能节约都节约。比如我炒一个菜，中午炒一个菜吃完了之后晚上剩一点之后，就直接用它下点面条，或者我吃完一个菜吃完了，用开水把盘子给涮涮，倒到自己碗子里再给它喝。这个盘子里面那个菜汁那个油他都不舍得浪费。再比如前段时间，就是他们现在在海南五指山生活，就是说前半年就是通过视频，我给我岳父视频，发现他们那个五指山家里厨房那个锅炒菜锅不行了，锅底不好了，有点糊了。我马上就网上买了一个很漂亮的锅，跟我郑州那么一模一样，给他们寄过去。寄过去之后，我岳父就收到个锅，很高兴，正准备启用，马上给我发过来一个哭丧的脸你妈不让用，说这个新锅留着，等这个旧锅用的不能再用的时候再用。我就哭笑不得，我说好吧。就在前天我岳父啪啪给我发了个照片，很兴奋，说哎呀，这个锅终于用不成了，我把它扔到门外去了，现在决定了，我用你的新锅。还用新锅炫了一把，放到他那个灶上。我就说那终于到时候用了。结果不到半个小时，啪又发了一个消息，说鲁飞你的锅用不成了，新锅用不成了。那个锅我扔到门外边，那个破锅我扔到门外边，他又回来了。怎么回来的？大家想是吧？就是我岳父把那个锅扔到门口，正准备下楼的时候把它扔掉是吧？结果没来得及扔呢，我岳母从外面老年大学回来了，一看锅在门口，拎回来之后又放到灶上了。然后我就故意逗我岳父，我说那是因为你不会扔，你扔的不够远，你把它扔到五指山的母亲河里边，看他还会不会回来。另外我建议你下次扔的时候半夜行动，蹑手蹑脚。然后说我岳母也不好意思了，我岳母说哎呀鲁飞这样吧，这个锅我们不炒菜了，我们就蒸馒头用，因为那锅上面可以放笼嘛。你那个锅就专门炒菜用。我说这样行是吧？我说这个例子也就是说他们对自己抠门到这种程度，实际上这种抠门是加双引号的抠门还有就是这个房子比较老了屋里边的老物件更是被他节俭然后节俭到极致，有很多老物件。你比如说这个缝纫机，80几年的超不过85年缝纫机，然后呢这都不能用了，屋里边占地方。我刚回来收拾的时候，因为屋里边杂物特别多我岳父说鲁飞把它扔了要这干啥我岳母我听见电话里面不能扔，我说好不扔就摆在这里，铺上一个桌布，还能放个花瓶，或者说放点比如说这个平时吃不完的饭菜或者啥，我们这放也行。你再比如这个冰箱，用了20多年了呀。我们印象中一个冰箱的寿命大好像就是10几年，但是这个冰箱用了20几年了，是他们2000年左右买的。你看现在2025年了，
那么这个冰箱呢，一开始用的是特别好，这没话说啊。但是你看，它2000年左右买的冰箱，一直用到2017、18年的时候出现了一个什么情况？2017年的时候，甚至2016年啊，就是郑州那边，我妈妈就是说彻底安静下来了，阿尔兹海默病彻底安静下来了。他娘俩，我爱人和这个我女儿再也不用两头跑了，在这边奔波了。然后我就把我爱人和女儿接到郑州去了。然后他们这边呢，我岳父岳母也退休了，他们就去海南了。然后这个房子实际上从2018、19、20、2020、21一直往后这几年一直是在空闲着，空闲了好多年。那么空闲好多年，因为我们这个是个老房子嘛，还是顶楼。我岳父岳母就去海南的时候，就专门把一把钥匙交给了谁？交给我岳父的弟弟，亲弟弟。我给他叫叔叔了，在武汉市。他就说你每隔半个月或者1-20天过来看一看，看看上面漏雨了没，房子漏不漏，再看看这个卫生间的水有没有说漏到人家的下面，是不是？然后这时候我岳母就赶紧插了一句，对我那个叔叔插一句，让他来的时候把冰箱插上电，在这里坐半个小时，通电再走。我岳父说，人家都那么忙，过来替你看看这个漏水不漏就行了，你还让人家在屋里坐半个小时，守着你一个冰箱，这个冰箱你到楼下收废品30块钱，人家都没人要。你天天时间成本那么重要，我岳母说那也不行，必须那样。后来呢，说到底，后来我岳母说那行，那就不通电了，但是冰箱坚决不能扔了。我岳父说咱行不扔，但是坚决不能通电，太浪费时间了。好，冰箱就一直放到那儿，没被扔。但是再后来发生了什么？就是去年我们女儿决定转学回来，原来是在郑州上的，因为她户口在武汉。我们比较来比较去2个省的教育资源，我们觉得还是转学回来。转学回来之后，我们顺便插一句啊，我岳父还有我们还有别的住的地方啊，除了这个房子，但是别的住的地方离这里特别远，只有这个老房子离他这个就读这个学校特别的方便啊，所以说这个老房子就是为了女儿上学准备的啊，可以这么说。所以说回来之后就开始收拾这个房子，收拾的时候呢，一开始我爱人把那个电插上，没反应，我岳父又在说扔了，除非买个新的。我也说是的，这个新年新气象买个。我岳母别慌，说我爱人你把那个看看后面那个插座是不是有点问题，我觉得你再动动。然后我这个爱人一晃，还真是插座的问题，又好了之后，我岳母说那就不能扔，既然好了你扔它干嘛呢？然后呢，我岳父说那关键是那个冰箱那么旧，里面长时间没用了，几年没用了，打开之后肯定是有一种味道。说鲁飞，你这个你这个感觉，你就说私下对我说，你感觉实在能把它弄好，你就接着用；实在弄不好，你偷偷的你把它给处理了就行了。我说爸呀，既然我妈这么珍惜这个冰箱，可能有怀旧心，我觉得它能通电能用我一定会把它用好。放心，孩子这个我知道你担心他的食品安全，冰箱久了里面有味儿，我说你放心我一定把它用好。前几天我给他把冰箱里面拍了个照片，说的干净，他很高兴，他说这么老的个冰箱还能被我用的这么好，来，我现在就带你们参观一下这么好的20多年的冰箱，噔噔噔噔，看到没？先看这里，各种啤酒，对吧？这是饮料，这个辣椒酱这个下饭菜，这下面是我买的这个蔬菜里面也是蔬菜。那么再看这里，门上鸡蛋、鲜牛奶、啤酒，是吧？特别的看上去，而且整个冰箱非常清新，一点味道都没有然后呢，你这个有的人说，鲁飞，这么老的一个冰箱，然后你放的东西还这么多，你是怎么做到整个冰箱一点味道都没有呢？这我告诉你这就是说从几个方面来说的。首先，第一还是取决于这个冰箱的质量，质量特别好，用了20多年还不会坏这是第一。第二，还是根据我人有关，我很勤快。大家看我那么多视频也可以发现，我是对一个家庭环境要求特别高的人，就是说家可以旧，但不能脏我很勤快。第三就是我有一个良好的收纳习惯。你看这个冰箱里面，我都是按规律来收纳的，是吧？都是分区收纳的。你不像有些人
有些人很多，据我知道，菜市场里咔买回来各种菜，黑袋子、绿袋子、白袋子，咔都塞到冰箱里去了。吃不完的剩菜，上面保鲜膜也不套，保鲜袋也不套，咔剩菜就放进去。而且它剩菜放进去，关键它鸡蛋也往这放。那个鸡蛋你知道是怎么来的吗？鸡蛋是从鸡屁股里面屙出来的蛋呀，有的鸡蛋上挂的有屎，鸡屎。我这不是啊，我买的鸡蛋全是无抗的鸡蛋，你看上面还有3个字，可生食，可以生吃的啊。我不买那，我说的是有些人啊，就是说特别节俭，都是从这菜市场一个大筐里面品种鸡下的那个蛋，那种蛋呀，我经常看见上面挂的有鸡屎，鸡屎特别脏，就那种蛋他们买回来之后，咔这一放，你看这里各种塑料袋子，这还没有吃完的饭菜，你说它的味道能好闻吗？尤其那个鸡屎加上它，你想想干净不干净，细菌多不多？所以说一个良好的收纳和归纳习惯啊，第一，冰箱质量好；第二，我很勤劳；第三，我养成了一个良好的收纳习惯啊。那么所做到一件，有人说那还不够吧，罗飞，你就算你再收纳，你比如说但是你东西多呀，你再干净，东西就像这些东西，你能完全一点点不串味吗？就说东西太多了，它难免还会串味，你是如何做到它一点点味道都没有的呢？那么最后一点，它就要靠产品了啊！大家看，这藏了一个东西，看见没？这藏了一个东西，噔噔噔噔，看这叫啥？蔬果园啊，阳光宣城冰箱除味盒，看到没？而且这个东西也是我今天想郑重的给大家分享的一个好东西。就说你看前面我那么多习惯保证了，再加上最后这一下，整个冰箱一点味道都没有了。那么这个东西好在哪儿呢？听我一一的跟你说啊。第一，这个蔬果园啊，这个蔬果园这个公司，它是一个专注于做一个高端生态家庭品的一个品牌。他们你看，我橱窗里有很多，你比如说这个前段时间说的洗洁精，还有那个洁厕剂，都是他们生产的蔬果园啊。而他们非常有实力，而且很荣幸，他们请到了谁？请到了世界冠军谷爱凌作为他们的这个代言人。这是第一啊，有实力在，盘子大啊。然后呢，第二呢，就是说这个东西它的成分啊，它这成分采用的是什么？它采用的是进口橙油。什么是橙油？就是橙子皮里面萃取出来的精华啊，就是它，这是它的主要成分，很健康啊。这是，然后接下来就是说它的这个抑菌的能力，就是说它这个链接下方链接有一行字，你看啊，视频下方不是有一行字叫冰箱除味盒，你点开进去，它这个视频里边，它这个产品这个详细页面里有出具最权威的这个什么权威的机构认证，它上面有一个数据，就是说它的除去异味的这个几率，去除这个异味的能力达到了多少？达到了99%，然后抑菌率达到了99%啊，这都是有权威机构认证的啊。再一点就是说，它这个材质、这个材料啊，它外面这个材料采用的是什么？采用的是可以和食品接触的 PP 材质，可以与食品接触的 PP 材质。它里面是什么东西呢？里面是从天然海藻里边萃取出来的一种胶啊，萃取出来的一种胶叫天然海藻胶啊。然后呢，你看它主要是这种形状，看到没？掉，一个是球球，一个是这个胶类，它是天然海藻里边提出来的东西，都特别健康。而且这两种东西啊，它这外面的材质还有这个里面这个海藻胶，都是经过专业机构鉴定认定，它是一个达到了实际的无毒级，可以与食品共存共处的一个东西啊，非常放心啊。以上就是我给大家推荐它的全部理由和原因啊，我们把它还是放到这儿啊。感兴趣的话，你就可以点开视频下方有一行字，看到没啊？冰箱除味盒，点开这行字，你就可以进去了解或者购买了。我相信你拥有了它，你也一定会像我的冰箱这样，看上去非常的悦目啊。最后衷心的希望大家都有一个特别温馨、干净的家庭环境。再见。